CT 检查有什么优点？ CT 计算机断层 X 线成像，它也是一种运用 X 线特性基本原理的成像，只不过它运用了计算机的功能，实现了人体组织的断层成像。现在的 CT 扫描可以做到横断位、管状位、矢状位同向重建，从而在空间分辨率、密度分辨率上得到极大的提高。 CT 对密度高的组织显像清晰，因为我们人眼对于亮度东西发现起来比较敏感，所以对于复杂性骨折显示精准度高，能够判断出在常规 X 光片上没有明显显示的细小骨质变化，比如说骨折等等。 CT 的增强检查能够进一步完善影像检查，而其中 CTA 血管造影能够清晰地显示血管及血管病变，发现血管狭窄、血管瘤以及对肿瘤的血液供应情况，其特点敏感度高。多排螺旋 CT 可以三维重建，以便放射科诊断大夫和临床大夫对于疾病有一个全方位的了解，对于手术的入路途径能够在术前有一个精准的评估与判断。随着 CT 螺旋技术的提高，现代螺旋 CT 扫描速度非常快捷，许多 CT 扫描在进行一层扫描成像的时间只需要 0.33 秒，极大的提高医院影像检查的速度，增加了影像设备的时间利用率。计算机的应用， CT 除扫描时间大大缩短以外，放射剂量也大大减少，有效地降低了 X 线电离辐射给患者带来的不利因素，为患者的医疗安全提供了有效的保障。